们，现在56个人，65个人来，咱们扣一波上人啊！咱们把人往上面走一走，拿出咱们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点赞赞啊！往我的脸上戳一戳，喜欢哪里戳哪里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啊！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，我叫古村三娘。古村不到，三娘创造神话啊！家人们，天上下雨地上滑，自己跌倒自己爬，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一天不干咱吃啥？如果说有喜欢我的，给我点点关注啊！能分享直播间的，分享一下直播间，家人们，把咱们的直播分享一下啊！谢谢我的二姐，感谢我二姐，感谢家人们的点赞啊！站站走一走，活到99，礼物刷一刷，活到180啊！煮好了还是热熟了？妈呀！家人们，太热了，这个是个体力活。真的就是一个体力活啊，家人们！妈呀！家人们，127人啊，打一波上人，鼻子通红啊，那不用管啊。谢谢曾经，谢谢咱们曾经送的粉丝灯牌，谢谢家人们，公屏打一波上人，把人往上面再走一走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啊，欢迎来到我的直播间。我叫古村三娘，顺顺连连就是我，我就是你们的开心果啊！我是一个美丽有头脑、吹牛从来不打草稿的一个颜值主播。吃奶的劲都使出来了，家人们，谢谢我的大姐。一脚无影脚，家人们，感谢你们来到我的直播间啊！谢谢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啊！感谢你们在百忙之中来到我的直播间。咱们有喜欢三娘，给三娘点点关注啊！三娘是一个勤奋务实、热爱生活的一个土家族姑娘。咱们如果说有喜欢我的啊，给我点点关注啊！我的大锯子哪里买的？这个你要问我大姐，问我大姐啊，这个我大姐买的。你们就数啊，我开始干2两的活了。为什么要说干2两的活？这些都是我干的呀，每天下午就是我做饭，然后干农活，下午做饭之前干个农活，然后再给他们煮饭，知道吧？小雨是不是？好像是吧，我不知道啊。我二姐在直播间，她在榜2。我的任务就是做饭炒菜，那我做饭是不是要烧火？烧火是不是要柴？
那我没有柴，那我咋烧火咋做饭呢？是不是？谢谢家人们的关注啊！没有点关注的，来咱们左上方给我点个小关小注啊，家人们，关注走一走，活到99，礼物刷一刷，活到180。胖胖干活，他烧火，谢谢家人们的关注啊，谢谢。我二姐啊，我二姐咋成胖子了？我二姐谁给她取的名字啊，家人们？谁给我二姐取的名字，取成胖子一天？你们一天不来帮下我，一天就在直播间说话，我累得要，我累很慌嘞，你们都不跟我说话了。你们都来不帮我举菜哈！我没有男朋友，家人们，我没有男朋友啊，我没有男朋友，妈呀，累死我了。